中了，哎，中，呜呼！心肝开湖，中了吧？哦，超美。 哇！大家好，我是波爸，今天要来搞这个淡水啦。 今天要带着我的新玩具来这里试试看。来，新玩具有什么？看一下。好，这个是原本的狂浪天空之蓝。我今天要测试的是这个，可以看到这个是一把直柄的手把。然后呢，一样是搭配天空之蓝。这是要试一下，就是说用这个。 新的卡斯特的这个手把搭配直柄的，没有枪扣，这个手把会不会在抛投上是不是有问题？第一次试，到了一个小仓鼠，没什么水，不知道有没有鱼。这样到了。 今天为了搭配银色，又用了右手把，不然这次就这个我还没动过。史密斯的鱼雷。 好，这里。哪里有机会啊？无呢。哎掉哦！哇，无喵。 哈哈，不猫，白猫，有啦，小猫啦，不是很红啦。哦。又一只小红猫，怎么样？
把你夹头剪有了呀？哎，哦，倒去，哎，无注意，红的红的，达标达标，漂亮漂亮，哇，水，啊，拍一下美照，刚刚都被人家帅。哦，又被帅去了，又被帅去了，跑进来吧。这老真正赞，你的，好。哎，大陆的马口叫做大陆红鸟叫做马口，又是小只的，又是小只的，刷红猫，刷西哥。这个啊，哦，那个快个，我们哦，这个碎，哦，这只漂亮，哈哈。大只的红猫，走，准备回家了。今天钓的还不错，钓到2只彩色大红猫，哇！虽然没有20公分，不过今天。开光算是成功，无啦，还有15、16公分的啦。开光成功，下次再来去扎大卷。